大排骨，宝宝，谢谢你给我买的大排骨。吃又不忘买肉眼。谢谢妈妈。上菜的也要谢。我喜欢水果的娃娃菜。番茄炒蛋米饭。妈妈，你是弟弟妹妹，但是你第一个先爱我吗？对，我第一个先爱你。你怎么又问这个话题干嘛呀？突然起身，伸手摸妈妈的肚子。不要亲妈妈肚子，妈妈会很难受的。一句话让妈妈鼻子一酸，感觉她真的好爱妈。你觉得妈妈肚子里的是弟弟还是妹妹？两个人。没有两个，只有一个。还有弟弟。想要弟弟啊？为什么呀？但是这个要顾着你。她真的一直在为妈妈着想，真的好感动啊。哎，下去。妈妈，给我开一杯牛奶，谢谢妈妈。牛奶洒，手上的先不要浪费。不要洒到地上了。没事，等会让你爸去拖。爸爸，再见。有活都是爸爸干。樱桃小嘴，吃相有些许潦草。拌饭海苔碎，拌饭收尾。搞定收工。谢谢妈妈。